冲下去，按一下启动，按一下启动。等到我们冲下去开始，压力上来以后，我们再开吸干机。等到我们开那个压力啊，我们这个是叫空气湿罐，这个压力达到0.16以后，我们再开后面的吸干机和制氮机。这边是湿罐的空气进口。啊，这个气这个空压机过来，走这边进去，进到这个罐子，走这边出来，走这个口出来，经过这四个过滤器，四个过滤器以后，然后下去，这个连接到我们的吸干机进，这个吸干机进口，啊，然后这个。这个是吸干机出口，吸干机出口以后，这个气往那边走。经过吸干机出来以后，经过这一个单独的过滤器，啊，经过这个管道进入到这个空气干罐的这个罐啊，这个罐是5立方的。这个5立方的是空气干罐，啊，这个是我们这个罐的编号，啊，代码编号。这个是5立方的干罐，经过这个干罐，通过上面那个管道，通过这个管道，那我这里来。通过这个管道进入到我们的制氮机，来，通过这个管道到制氮机的进口，进入制氮机。这个管道是，这个管道是制氮机的放空，这个是放空管道，这个是放空的消音器，这个是废气放空。下面那个管道，您看到吗？那个最上面的那个管道是制氮机的出口。不到这个罐，这个叫氮气罐。这个氮气罐到那边去，那边那边。那边来。这个就是氮气罐了，这个氮气罐也是5立方的啊，这个是我们产品编号，这个是设备代码，这个是啊也是5立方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氮气出来了，经过氮气罐这个出来进入到流量计，这个是流量计，这个是流量计，经过这个氮气出口，顺着我的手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个调节阀门，流量计，不合格放空，合格出来，经过出来以后，这一个是取样口。这个是本身过滤器，这个要反装，这个气的方向是朝那个方向去的，这个箭头朝这，这个反装，然后经过我们这个过滤器管道上来，这一个是我们的 DA-80 的最终出口阀栏，最终出口阀栏，这个就是接到我们的客户使用点就可以了。开关机的来接，都在一起吗？看好了。